内开始出现了低于下滑道的警告声，但机师没空理会，因为跟着警报的响起，自动油门也跟着断开。这高度高了吧？自动油门断了，能接上吗？接不上呀，我先执行。这声音啥玩意儿？我也不知道啊。Pull up 什么意思？ Pull up 怎么回事？小心点。1993年11月13日上午9:50，一架从沈阳飞过来的麦道82型客机降落在北京首都国际机场。他在北京加油，重新上下客后，准备再飞往乌鲁木齐。这趟航班就是中国北方航空6901航班，搭载着92名乘客以及10名机组。驾驶舱中有4个人，坐在左侧的是43岁的副机长。拥有4620个小时的飞行时速，4年前改飞麦道82，这趟航班他主要负责操控飞机。坐在右侧的是53岁的机长，拥有15692个小时的飞行时速，5年前改飞麦道82，这趟航班他主要负责通讯与监控仪表。坐在后方的是47岁的机械师，拥有14046小时的飞行时速。4年前改飞麦道82。坐在机械师旁边的是30岁的见习副驾驶，拥有1053小时的飞行时速，正在学飞麦道82。驾驶舱的4位机组飞行时速总共加起来超过了35000小时。在经过了一个小时的休息整顿后，于11:06，中国北方航空6901航班从北京国际机场起飞，飞往3000公里外的乌鲁木齐国际机场。下午2:33，中国北方航空6901航班与乌鲁木齐的管制中心建立联系，他们预计使用仪器降落系统降落，机师只需要接收来自机场的讯号，飞机的自动降落系统就会自动对准跑道，并按照下滑道自动降落。此时机长回报管制员，他们已经接收到仪器降落系统的讯号，正开始自动降落。北航六钩动腰建立盲降。北航六钩动腰长压9400帕，高度表波正值腰动2400帕，场温负3度，地面静风，向西落地。明白，襟翼40，襟翼40。这时候，管制员说了一串专业术语，目的是要提醒机师调整飞机的高度计。其中，高度表波正值并不是标准术语，管制员想讲的是。修正海平面气压，修正场压后，高度表显示的是飞机离机场地面的实际高度，而修正海压后，高度表显示的是机场的海拔高度。大部分的飞机高度表都是以海拔高度为主，因为如果是在山中的机场，这样子才知道自己离山顶还有多远，才不会撞山。但6901航班决定以场压为准，这样子高度表显示的是飞机离机场的实际高度。修正完高度计后，坐在左侧的副机长觉得飞机离机场这么近，高度不应该离地面这么高，于是他取消了自动降落系统，进入垂直速度模式，提高下降率。机舱内开始出现了低于下滑道的警告声，但机师没空理会，因为跟着警报的响起，自动油门也跟着断开。这高度高了吧？自动油门断了，能接上吗？接不上呀，我先执行检查单吧。降落灯，灯放了，起落架，轮放下了，3颗绿灯，扰流板预位。北航六钩动腰，本场能见度1500米，刚才有一团雾压过来了，在跑道头雾可能比较浓一点。明白。这时候驾驶舱内传出了 pull up 的近地警报声，提醒机组高度过低要拉起飞机，但驾驶舱内4位机组没有一个人听得懂这个是什么意思。这声音啥玩意儿？我也不知道啊。Pull up 什么意思？ Pull up 怎么回事？小心点。先发现问题的是机械师，提醒高度太低。但副机长茫然着看着自己的高度计，认为是气压高度计出错了。高度高啊，气压高度高，别想了，别想了。机长这时候如梦初醒，
赶紧设定自动驾驶，将上升率设定至每分钟800英尺爬升。飞机短暂停止下降，开始爬升，但是没过多久，飞机渐渐不听使唤。副机长发现，他怎么拉操纵杆，就是没办法让飞机爬升。复飞，复飞，我拉不起来啊，怎么回事？注意高。飞机机翼擦撞到了电线杆，坠毁在距离机场2.2公里处。驾驶舱的4位机组以及8位乘客不幸遇难。事故发生的原因还要从修正高度计说起。进场时修正高度计有两种方式，一种是修正场面气压，一种是修正海平面气压。而乌鲁木齐的管制员说道：“北航六沟动腰长压94700帕，高度表波正值腰动2400帕。”场温负3度，地面进风，向西落地。明白。管制员只说了场面气压，并没有明确表明海平面气压是多少，而高度表波正值只是一个概念，有说等于没说，这使得机组开始乱套了。场压到底多少？腰动两次。不对，腰动两次是修正海压，北航六沟动腰，场压是947，对吧？对的。尽管资历较深的机长纠正出了错误，但副机长并没有改正。他仍然将场面气压改成了1024，这造成副机长这侧高度计的高度比实际高度还要高了2128英尺。虽然高度计指针错误，但也不至于机毁人亡。甚至这时候机组双手一放，什么都不做，也能够安全落地。但副机长看着错误的高度计，他认为高度过高了，没有先跟机长确认过，就自行脱离自动降落系统，手动提高下降率。飞机开始脱离下滑道后，警报声此起彼落的响起。因为警报声响起，自动油门也跟着断开。机师们之前都是开俄国飞机，听得懂俄语，却听不懂英文。驾驶舱内4位机组竟然没有一个人听得懂警报声是什么意思。他们不断尝试重新连接自动油门，浪费了1分多钟的时间。直到机长也发现不对劲后，决定开始重飞。复飞，复飞，我拉不起来啊，怎么回事？注意高度。飞机开始爬升，但因为自动油门已经断开了，机组又忘记加大油门，引擎推力不足以让飞机爬升，终于导致飞机失速坠毁。这声音啥玩意儿？我也不知道啊。 Pull up 什么意思？ Pull up 怎么回事？小心点。如果你也想成为下一位爆红创作者，请打开下方资讯栏连接，一起来投稿吧。如果你也想成为下一位爆红创作者，请打开下方资讯栏连接，一起来投稿吧。